这个叫什么树？发财树。种花弄发财吧。嗨，大家好，我小兰。不知道大家没见过这种人哈，工作不努力，业绩不好，全怪树。行了，别发了，再发人就过去了。你懂啥呀？上个月工资发20000，全靠这棵树呢。你看这个月这棵树一枯，20000变3000了。小梦现在这会在修树呢，我怎么感觉这棵树越修越没啊？就跟你的头发一样，怎么越来越少了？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当初这棵树进家门的时候哈，那是很漂亮的，长满了叶子，现在一半都没了。怪谁？怪谁？怪你自己啊！买回来之后呢，不按时浇水，也不按时的修剪施肥。你懂啥呀？这个树一到冬天就是要落叶子，到春天再长出来。你行了吧？之前养的那些树快死之前你也这么说的。好了，树修好了，过来看看吧，怎么样？从正面看是没啥的，我给大家看看后面。哎，直接就没了。后面就不要看了。行行，爸爸修的树怎么样？后面脏秃秃的。行行，跟妈妈要点钱，我买个新的树。妈妈，你给我买了新的树。西蒙娜，我算是看明白你了，绕这么半圈，你这等着让我掏钱买新树是不是啊？看看我闺女多勤快，人家还知道帮我扫扫地呢。给你要棵树吧，就这那的。老婆，你得这么想，你看换棵新树之后，是不是家里就生机勃勃的？看了之后心情就好。心情好了吧，工作就好，工作好了吧，挣钱就多，挣钱多了吧，我再可以给你买别的东西，是吧？行行行行行，马上走，马上买。妈妈，跟我学着点哈。你说你哈，好多不交的，光交件坏的。哎，走吧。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在家里养这种树啊，老是好养不活，基本上一年就要换一棵。有懂得怎么养的网友啊，记得在下面给我留言。今天买什么树呢？全程要听我的啊。好。大家看，我们又到这里了，熟悉吧？男人的植物园，一年逛2次。走喽，逛逛去。哎，媳妇儿，就这个，跟咱家一模一样的，要这个？不要不要，我今天要换别的树养。老婆，要不咱养棵松树吧？你走了，它都不会走。去。哇，这个兰花好好看。哎，这棵茶花怎么样？这是茶花吗？嗯，茶花。哎，这个挺好看的哈。老公，见过这种花吗？没见过。老板，这什么花啊？宝莲灯。哇，哎，这个好看。爸爸，好多花呀！我的眼睛都花了，眼睛都花了，我眼睛都花了。老婆，看好了没有啊？还没选好呢。哎，养个灵芝吧，你不行了，给你掰两片，给你入个药。小兰看上这个了，这个叫什么树？发财树。种花弄发财吧。弄。哎，老婆，这个也好看。还不养这种呢？怎么了？这种我在我们广东路边最多了。这啥？这又不是冬青。逛来逛去都逛花眼了。小兰意思啊，买一棵松树放在那里，但是开门见松树这个东西到底好不好啊？离远了看，我以为是什么的尾巴呢，原来是仙人掌啊。瞧这爷爷俩哈，逛植物区逛了逛鱼区，树没买成，还买了一棵什么水草。出来逛个花卉市场，真的比选衣服的还难，我现在都有选择困难症了。你抱他。我不抱，我帮你拿水草。这小家伙出门就要抱了，累了，兜兜转转还是看了这棵平安树，我感觉这平安树挺好的。我想了想，咱们不要发财了，要平安吧。行，最后选了一盆平安树，看看这个人家说比较好养一点。这盆树老板要了120，一分钱不少，但是我们包肥料。现在人家师傅帮忙把这盆花给搬进来。搭起来行，搭起来吧，好，搭起来行了。给大家看看啊，正好，哎，刚刚好。哎，要不以后就养在车里吧。行啊。现在到家了，小萌现在把树给扛出来，重不重啊？起码60斤。哎呀，费了9牛2虎之力，终于把它弄在家了。朋友们，换了这个新树，感觉还挺好看的呢。好看吧？嗯，行行啊，好好干啊，以后爸爸挣了钱给你买玩具。萌萌糖。记得给你闺女。我以后能不能发财就靠你们娘俩了啊。